现在虎哥又把它再往上升，整个的顶往上升。这个房子是有水有电的，有空调的，有独立卫生间的，啥都有，还有太阳能的充电板，什么都有的。里面还有床，还有暖气，帅吧？你看顶现在升起来了，是不是很高了？高了，升起来之后人进去就很高，里面的空间有将近有1.8米高。是不是人在里面不压抑啊？有1.9米高，帅吧？在辉哥这是不是什么车你都能看见呢？